双门冰箱主要使用温度旋转钮调校温度或关机。Echo 为牵电模式。冷藏库温度平均约摄氏1到9度，冷冻室温度约摄氏-16到24度。Maximum 为最强的冷冻度。雪花图案为极速制冷功能。提示：为保持冰箱内冷空气循环，请不要存放过量食物及把食物放置于近冰箱背板位置。